今天啊，咱们再解决一个奔驰 V 的颠簸路面异响。这车呀，颠簸路面，中门嘎吱嘎吱嘎吱，声音很大。咱们今天呢，把这异响给它解决了。咱们先出去试下车，听下声音。这声音还不小，什么高端大商务开起来嘎吱嘎吱嘎吱响，多恼人。咱们进车间把那问题给它解决了。听着声音挺大，其实啊，这个就是一个很小的问题。这限位块磨损了，里边嘎吱嘎吱就响。咱们呢给它换4个改进款的限位块，一会儿咱们试车。咱们看看这改进款的限位块，装出来呢是凸出来一块，为了让它跟那个门碰那边配合更密切。你看这个原车的这个是平的，没问题，故障排除。试了一圈，连蹦带跳的，这声音没有了，彻底给大哥解决了。小小的4个塑料块，给大哥解决了好几个月的烦恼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